现从华人星光大道以非常优异的第一名成绩毕业的关诗敏，以及我们最近最火红的剩女保镖女主角孟耿如。欢迎关诗敏，欢迎孟耿如，欢迎欢迎。哇，关诗敏跟孟耿如都非常的可爱哦。哎，好，那我们呢、啊、这一次来到了我们华山的这边600%的美丽的摄影展活动，有没有什么样的感想可以跟我们大家分享一下吗？那我们先把麦克风递给关诗敏，跟我们大家分享一下有什么感想好不好？今天很荣幸可以来这里参加这个活动，然后因为师傅曹格老师还有曹叔叔就是一直以来都有发了很多的东西，那我也很开心，就是可以就希望可以把他的精神传承下去，然后今天就是来到这里就是觉得会很幸福，就是可以把我说的那么完整那么健康，然后希望今天也可以帮这种机构就是募集到更多的资金去可以去帮助更多海内外需要帮助的小朋友，然后可以去为自己进入在地小朋友，谢谢主办方，还有是各位，还有就所有有爱心的人。好，我们谢谢关诗敏，那我们现在把麦克风交给孟耿如，请孟耿如跟大家分享一下你现在怎么心得好不好？其实我刚开始来走在后台的时候有点紧张，因为我第一次参加公益活动，对，然后因为我本身也是无社人士，是跟没有相关的东西，那我觉得自己很开心很荣幸可以把我所学的东西看我演绎做怎么样，然后故事有点的东西，然后影响大家，希望大家可以接到我吗？非常有爱心吗？好，那我们现在我就想要问一下诗敏跟耿如，可以这样叫称叫好，哎，那我想问呢、啊，就是来到我们的摄影展，有没有哪一幅作品是最让你印象深刻，或者是最喜欢，让你有共鸣的作品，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吗？那我希望来跟我们演示好吗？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看到一个作品，就是一个小朋友，他好像是躺在手术台上，然后就是有流下眼泪，就是因为我觉得那个是开心的泪水，就是我看到就觉得很感动，因为他就可以帮助到，就是这个就是机构可以帮助到那么多的小朋友，然后希望今天可以吃到这个这个东西。好，我们谢谢关诗敏，那我们把麦克风交给孟耿如，请孟耿如跟我们大家分享一下。我看到我觉得印象最深刻的一张照片是两位医师，然后被帮助仔细的上前看手术，但其实那张照片里面我都看不到患者的长什么样子，那其实我看到那张照片觉得那张照片有给我一种很有希望的感觉，因为我觉得在这个短短一个小时的手术可能会改变那个人的手。对，然后那时候我就觉得那两个医生像是上帝派来的，然后就是应该给人的希望。好，我们谢谢关诗敏跟孟耿如。那我们最后啊，还想要就是请关诗敏跟孟耿如跟我们的卢慧夫卢言基金会的小朋友来讲一句话，好不好？把你们想要跟他们说的话跟我们的小朋友说。好，那我们先把麦克风交给关诗敏。就是我觉得，就是他们是最可爱、最美丽的小朋友，然后希望他们做完手术之后，可以更有自信的面对以后的生活。好，我们谢谢关诗敏。小朋友有没有听到呢？好，那我们接下来再把我们的麦克风交给关诗敏，请孟耿如跟我们小朋友说一句话，好不好？我就是，其实我小时候我就觉得，我希望我长大可以当人课，但其实长大之后觉得。每个人都是很特别的，每个人的兴趣不一样，喜欢的东西、挑战的东西都不一样。所以我觉得，不管上帝给你什么样的礼物，但是你就是要好好珍惜你身边的人，爱身边的人，我觉得这样就好。因为我相信他们一定有很善良、很单纯的心，但是用起来很软，然后很珍贵的东西。好，我们谢谢孟耿如。